小小讲堂还是不能免的哈。虽然短哈，还是讲一下。我今天想讲什么哈？我记得之前我们曾经讲过一个，我说我现在很讨厌很多童话故事，有没有？还记得我那次讲的我很讨厌的那个童话故事叫做什么？叫做丑小鸭，还记得吗？有空回去翻一翻啦哈。那我今天要讲的另外一个我很讨厌的故事叫做龟兔赛跑。我们龟兔赛跑拿来衍生多少所谓的励志的角度的诠释，有没有？我说龟兔赛跑基本上是3个神经病的故事。有一个神经病，他突发奇想，他说请乌龟跟兔子来比赛一场，比赛什么？比赛跑步。结果那个兔子可能前几天玩得很累，半路休息，结果睡过头了，结果乌龟慢慢爬，最先爬到终点。好，我们就拿这个故事来励志了，要老命了。要老命了！为什么我会有这个发想？因为前一阵子我在网络上面看到一个算是微电影。那微电影的内容是一个黑人的律师站在法庭上面控诉教育制度。他控诉教育制度，他控诉什么？他说我们现在教育制度都在逼鱼去爬树。我们的教育制度在逼鱼去爬树。什么意思？我们的教育制度完全没有考虑到个体的独特性。一致的课程内容，一致的教材，一致的教法，几万个、几十万个学生这样子在接受教育，那个个人的独特性完全被忽略。然后因为教材的统一，他必须筛所谓的优跟劣，考试比赛是不是就来了？我的感受就是透过这个量到的。一只乌龟是不是很独特？一只兔子是不是很独特？兔子本来知道它自己是兔子，乌龟本来也知道它是乌龟。今天假设不比赛，你是兔子，我问你，你跑步会输乌龟吗？不会，不会嘛？那你是乌龟，我说你跑步会赢兔子吗？不会，就这么简单，人家自己都知道。你有一个神经病说来你们2个去比赛结果你前一天睡过头了，你在那边休息结果他跑第一，出现什么问题？这只兔子再也不敢跑步了。这个兔子永远觉得他给兔子界丢人。这只兔子觉得他对不起他的爸爸妈妈。这只兔子以后再也不敢累的时候休息，因为他曾经休息，结果被耻笑。你不要以为那个乌龟就得利哦，那个乌龟就再也不敢休息。为什么？就因着他都没有休息，所以他曾经赢过兔子。有多少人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是那个兔子的，请举手。有多少人在成长过程当中是那只乌龟的，请举手。对不对？是啊，要老命了，要老命了。结果在这个比赛的过程当中，这个结果的呈现，兔子失去自信，失去自我肯定；乌龟也失去自信，失去自我肯定。这种童话故事荼毒我们，还继续荼毒下去。今天我讲这个故事，我希望就是我们每一个人，你很勇敢的透过今天的课程内容，其实我们也一再的强调这个概念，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你的信念、你的欲望、你的意图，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你是谁，你要如实的去面对你是谁，然后忠实的表达你是谁，你不要在乎别人对你的评价。今天再有人做这样的评价，就仿佛要求乌龟跟兔子再来一场赛跑一样。你要知道你是谁。今天假设我是乌龟，人家在说，乌龟马乌龟，今天跟陈兔子来一场赛跑怎么样？你上次赢了，你不要比给，要比我们比在水里面憋气，英雄比气长。对，你要比来比这个啊，这是我的专长啊。我卡下底，你给我干比赛招标，我答应你，我是神经病啊！你要有那个
自我肯定啊，你要有那个架子去如实的表达，你笑懂吗？今天假设家里面有小朋友，今天你是教育从业人员，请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用赛斯心法来翻转教育。我们今天不是用赛斯心法来翻转医疗而已哦，我们用赛斯心法来翻转教育。透过让现在的每一个小孩子都能够自在的、如实的、勇敢的呈现他自己，这个社会呈现完全不一样的风貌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短短5分钟，谢谢各位。